羽毛球场长 13.4 米，宽 6.1 米，我走一圈需要47步，我走一圈需要46步，这是我刚刚才知道的。这是我很久以前就已经知道的了，因为2009年我才刚进的国家一队来到这片场地。因为我在2002年已经来到过这片场地，那是国家队的集训。因为腰伤我提前退出了，机会就这样擦肩而过。2009年我24岁的时候，我又重新回到了这片场地。2009年我19岁的时候，很幸运地入选了国家一队。能穿上有国旗的队服打比赛，那是最高兴的事。我最高兴的是我有机会实现世界冠军的梦想。今年的世锦赛上我获得了第二名，我获得第三名。亚运会我希望能够更进一步，站在最高的领奖台上，希望在第一次亚运之旅让我多积累大赛经验。我是汪欣。我是王世贤。坐在我旁边这个是汪欣。他今年他算是我们中国羽毛球队一位大器晚成的一个队员吧。然后他现在世界排名第一，然后我觉得他以后将会成为我们中国羽毛球队的领军人物。王欣介绍王世贤。在我左手边呢叫王世贤，是我们中国羽毛球队90后的一颗新星吧。我觉得他虽然年纪小，但是也取在今年的世锦赛上也有很好的表现，然后取得了第三名，特别是在亚运会上，然后又拿了两块，一个是女团还有女单的金牌，所以在这里也要恭喜他。应该说在目前的情况看，每个人都没有十足的把握，所以今天的比赛变得非常重要。在我看来，谁拿到这个金牌会非常重要。赛前你们谁会更被看好一些？应该是他吧，因为前几次的比赛我都输给他了。按照正常推理，然后包括下来也有人说，他们说很多人都觉得今天汪欣会是赢你。我赛前就跟自己说，就是说如也许今天赢了然后我会哭，因为自己为了亚运会也做了很多的准备吧。然后但是我就跟说，如果今天我输了，我一定不会哭，然后一定会就是笑着面对这些结果吧。我觉得赛后我是收到了很多短信嘛，因为当时赛后还是有一些就是记者发布会采访上收到很多短信，然后打进电话的还是我们八一队的，就是那个领导，然后他还是很关心我们，然后所以就领导给说了。对对。那应该说这个对于这个一个这个女孩子的关心，可能父母应该比领导更为直接哈。对，可能更为贴心。爸爸妈妈这会儿打电话了吗？我爸妈妈是我妈是第一时间给我发了信息。然后因为她发信息比较慢，然后就安慰我，因为她可能怕我有事情吧，然后就是可能不是说接电话不是很方便，所以她第一时间给我发了信息，然后也就跟我也就是鼓励我吧。我觉得所有给我发信息的人都是在鼓励我，然后希望我能够更好。然后后来我也给妈妈回了电话，就是把自己整个今天的状况和表现也跟她做了一个汇报吧。我觉得今天她输给我最主要原因可能还是她的两个开局没有打好。我觉得这算是她今天的最怎么说，说严重一点是最致命的一个问题。你像今天的比赛的转播应该收视率非常高，今天赶上周末，我估计千万级，就是1000万、2000万、3000万都有可能。你们最希望谁看到这个胜利？希望哪一双眼睛看到你胜利？看到是王世贤胜利，还是看到王欣胜利？你最希望谁看到这个？我希望我妈吧。希望妈妈哈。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这样也，怎么说？我觉得我妈要看到我这个胜利的话，她应该会非常高兴吧。你不希望决定谁是中国女子羽毛球未来第一单打的这个决策者更看重谁？我觉得应该不会。我觉得教练他不会因为一场球然后把就是一单或者说什么就
任意的安在，或者说他说比如说今天我赢了，我就是中国的一单，或者汪欣赢了，他就是中国的一单。我觉得这个羽毛球吧，我觉得还是要看方方面面综合的一个表现。嗯，我是听到一个我以前不会说的词叫一单，就是第一哈，就是一号这个单打选手。那个汪欣给观众介绍一下这一单到底意味着什么，谁曾经是一单。一单基本上来说就是说你的世界排名，在你的所在的队伍，就是比如中国队，你是中国队世界排名在最前面的运动员就称为一单。所以一般这种团像亚运会或者是尤伯杯这种团体比赛，它就是按照你的国际积分来排的。所以如果你的积分在你的国家是排名第一的话，你就将出任一单的位置。如果让你们俩分别提出目前的人选，会你们俩分别会提出是谁。注意啊，电视机前很多人都在看。我先来吧。我觉得汪欣，因为我前面说我觉得他具备了当领军人物，我觉得他具备了这样的素质。我觉得他的什么素质是最重要的在你看来？首先成熟的一个心态，其次就是他能顶，我觉得这是他最主要，这是他最好的地方，也是我要向他学习的地方。我觉得这是，所以我觉得他是来该轮到汪欣提名了。其实我一直比较看好王世贤，包括我们之前队里也有，就是说王世贤乐了，我是觉得他是一个比较有潜力的嘛。你想他在20岁能够拿到亚运会冠军，而且在20岁就是能够就是参加这样的大赛，包括团体单项都能够取得这样好的成绩，他是非常有潜力的吧。而且再一个是我觉得他在各方面吧，我觉得你想他这么小的年纪，然后能够有这样的心理素质，包括他的技战术各方面都具备这样的潜力。我觉得我们有的时候看球不会说希望谁胜谁负，就是说会对自己有什么位置上的影响。我觉得更多的是说，如果是队内的比赛吧，比如说今天如果决赛的是王一涵或者王琳在打，然后呢我们会更多的就是说去关注一下比如王一涵可以胜王琳，他是怎么样胜的，然后自己就是从中去学一些东西吧，总结一些就是这种好的战术啊，技战术，而不会过多的去关注就是到底谁输谁赢吧。竞争还是比较激烈的，我因为我们现在几个单打，然后大家的水平都差不多，都是有输有赢，所以说每当就是有这种队内的比赛的时候，就是一些训练一种对抗赛的时候，大家还是会全力以赴，然后多去让自己用最好的办法去胜对方，这样也能给自己增加信心。我觉得信心对羽毛球来说还是比较重要的。信心哈，一定是最有信心最能解决问题的人才能成为一号，对对吧？